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真心疗愈室，感谢您听到我的声音，我是真真 Elisa。在新的一季五音疗集系列当中，今天我们来到了第5集肺养肺的音乐，搭配的是商调。在五脏中，肺是宰相，而商音呢又有着高亢悲壮、铿锵雄伟的特质，具有金的特性。商音属肺，而商调的乐音呢，就像金一样的荡肺，可以疏泄郁闷、忘却悲伤，可以很好的滋养我们的肺气。根据五行相生相克的原则，火克金，喜胜悲。对于极度悲伤者，可以透过聆听征调式的乐曲